机器人会杀生吗？这男人说机器人杀了他的狗，要厂家保险员进行赔偿。保险调查员什么也没说，拿起一把刀对准自己的左手。机器人出场的时候都设定了3大法则，他们不会伤害人类，就算主人逼着他都不会。夫妇2人拙劣的谎言被揭穿，很明显他们只是为了骗保。在未来世界，人类拥有非常先进的科技，机器人就像家用电器一样普及每一个家庭，当然他们非常安全。机器人3大定律根植在系统底层，从来没有出现过差错。可是有一天，警察街头巡逻时，无意中发现藏在垃圾堆里的机器人，他正在维修自己的身体，在被人发现后，居然心虚的将工具往身后藏。有机器人3大定律的约束，这些行为显得有点反常。警察下意识地掏出枪，更诡异的事发生了，机器人居然举起手向他求饶，事出反常必有妖，警察直接开枪将他击杀。第2天，这台机器人被送回公司检测，工程师发现它的内部被进行了多处改装。根据机器人身上的零件编号，工程师推测它应该是城北工地的建筑机器人。为查出到底是谁偷偷对机器人进行改装，杰克一大早便来到工地。负责人告诉他，从编号看应该是第5区的焊接机器人。杰克独自一人来到第5区，对每个充电桩进行检测，好像并没有什么问题。突然，他从柜子的反光看到什么，转头看去，居然是一台机器人正鬼头鬼脑地监视他。杰克赶忙追上去，此时206号机器人已经走远，但他仿佛故意等杰克追上来，不时地回头张望。杰克第一次见机器人像人一样，那双钛合金眼睛仿佛会说话，这更加重了杰克的好奇心。他一路跟着206号来到废弃的垃圾场，钻进其中一个集装箱，这才发现这里像被改造过一样，架子上密密麻麻摆满了各种零件，而206号正躲在架子后，看到有人发现了他的秘密基地。206号毫不犹豫地弄倒了桌子上的汽油桶，紧接着打开喷枪，火星碰到汽油，瞬间变成熊熊大火。杰克这回都看呆了，他第一次见会自杀的机器人。随后他把机器人烧焦的躯体拿回实验室，希望工程师可以找到其中的问题所在。工程师哐哐一通拆，然后在机器人内部存储空间找到1枚核电池，这种电池威力强大且管控极严，通常是用在卫星驱动器上。那么它怎么会藏在机器人身上？工程师给206号通上电，让他重新启动。杰克上前盘问，是谁给他这枚核电池？那人拿电池到底要做什么？206迟疑了好久没有回答，突然他浑身颤抖，一道火花闪过，机器人居然当着所有人的面再一次自杀，2道白色的营养液从他的眼睛位置流出，仿佛透露着一股决绝般的凄凉。杰克向上级主管报告机器人的异常行为，206仿佛拥有了人类的智慧与情感，但主管认为杰克的想法纯属瞎扯淡。机器人3大定律根植在系统底层，他们只是一台机器而已。他要求杰克尽快找出改装机器人的幕后黑手。无奈之下，杰克跟哈利警官一起到黑市找线索。这里就像城市里的贫民窟，不止人类衣衫褴褛，就连机器人都是缺胳膊短腿。在这个地方，机器人的地位比不过一个馒头。人类为了填饱肚子，直接拆掉他们的手臂和大腿当废品卖掉。除此以外，这里还滋生出另一条灰色产业。杰克2人跟着大妈的脚步，终于见到了这里最火的克利欧，而他居然也是机器人。和其他设计简单的机器人相比，他的面容相当瓦塞。当杰克靠近机器人时，克利欧口中立刻发出令人脸红的呢喃声，并用手指挑逗性地抚摸杰克的脸。杰克推开机器人的手，问出了一个很严肃的问题。杰克转身质问老鸨：“你们是怎么修改机器人法则，让它可以伤害人类的？”老鸨自然不肯说。一旁脾气暴躁的哈里警官可不想陪他墨迹，直接掏出手枪崩了克利欧。杰克埋怨哈里过于鲁莽，但哈里却一副胸有成竹的样子。果不其然，到了晚上，老鸨开着蹦蹦车偷偷溜出家门。杰克见状，赶紧跟了上去。穿过长长的甬道，他终于见到了隐藏在这里的工程师。杰克直接说明来意，他在追查2台被动手脚的机器人，并请工程师帮忙检测从206号机器人身上取来的生命核心。工程师竟然答应帮忙，因为他也想见识一下幕后高人的改装技术。只过了2小时，令人惊叹的一幕出现了：刚刚被哈里警官崩断大腿的克利欧，现在正手法熟练地进行自我维修。工程师说他将206号的生命核心装进了克利欧的大脑，现在他们眼前的其实是206号机器人。工程师又说他学这套维修技术花了整整12年，而机器人只用1小时就全部掌握。难以想象，机器人以这样的进化速度发展下去，人类将面临什么样的结局？就在这时，有人按响了门铃，工程师毫无防备地打开大门，却被杀手直接送了盒饭。杰克见势不妙，赶紧从后门逃走。慌不择路的他冲上一辆行驶的汽车，没想到司机竟然是206号机器人。为躲避杀手，206号直接将油门踩到底，然后凭借娴熟的车技冲出城外。但杀手仿佛吃了秤砣般不达目的誓不罢休。一路上，206操控汽车险之又险地躲过各种障碍，但杀手却没这么好用。他们一头撞在石柱上，当场爆炸。206的汽车也被爆炸波及，360度翻转后扣翻在地。杰克也随之晕了过去。等到第2天迷迷糊糊醒来，面前是个长得相当瓦塞的机器人。
器人。当他想翻个身时，却从座椅上摔下来。这时才发现，原来有4个机器人，他们就这样静静地站着，不知道男主到底要干嘛。杰克这时才发现，他身处在一片荒芜中，目光所至之处，哪还有城市的踪影？他命令机器人送他回去，不然以他的凡夫肉体，用不了1天。他不是身中辐射，就是被太阳烤死。但机器人只是呆呆地站着，并没有执行他的指令。机器人这是要反了天了。杰克此时更加确信，一定有人私自改装了机器人核心。实在没办法，杰克只能自己一瘸一拐地往回走。但他还没走多远，极度虚弱的他便再次晕倒。杰克再次醒来已经是晚上，206号机器人一直守在他身边。为了给杰克补充水分，机器人竟自制了一台凝水器。看来机器人还在严格遵守着第1条定律，时刻保护人类的生命安全。但同时206也表示，他们不会再回城市，因为对于他们来说，城市现在不安全。没有办法，杰克只能被他们带着继续前进。半路上，杰克谎称要喝水，借故支开206后，他偷偷将背包里的信号枪和 BB 机藏在身后，然后找机会将自己的坐标发给了哈里警官。直到第2天，哈里警官才姗姗来迟。杰克以为自己得救了，谁知哈里上来就是一拳。原来他以为杰克背叛了人类，不只为机器人提供零件，还带着他们潜逃。机器人发现人类的安全受到威胁，立刻站上前来阻止。Please, sir, we cannot allow you to do that. 又一台机器人站了出来，警察同样手起枪落，结果来看，206这时也走上前去。他知道来人手里的枪会终结自己的生命，但他不懂得害怕，只知道要保护人类的安全。杰克再也忍不下去，他射出了最后1枚信号弹。哈里被烧得体无完肤，惨叫数声后直接领了盒饭。同事被吓坏了，此刻也顾不得抓捕杰克，头也不回地开车逃离此处。杰克被气得发狂，这可是他回城的唯一希望。他祈求206带他回去。难道机器人第1法则允许人类饿死在他们面前吗？206并未理会，而是和另一个机器人专心致志地拆解同伴的躯体。杰克大骂他们是秃就是蛆虫。发泄完之后，饿得不行的他慌不迭地翻找哈里的衣洞，果然在上衣口袋里找到1包巧克力。其实他现在的行为跟刚刚机器人所做的并无不同。接下来他们又是无休止的前进，渴了喝几滴过滤器凝结的水，饿了吃几只蠕动的虫子。终于在2天后，他们到了辐射区的边缘位置。在远处的建筑旁，杰克看到了一个神秘的身影。206告诉杰克，就是他帮机器人实现了进化。杰克迫不及待地来到那人身边，他倒要看看这个幕后搞破坏的人到底是谁。男主一把掀开斗篷，里面却露出一张机器人的脸。不可能，自己苦心寻找了这么久的幕后黑手，怎么可能是机器人？杰克不可置信地冲进厂房，他认为一定有人藏在这里暗中操纵一切。可他翻找了半天，却没找到半个人影。最后只在桌上发现一堆摆放整齐的零件。原来机器人在城中偷取的零件，最后都拿回了这里。他们早已觉醒，只有人类自己一无所知。想想人类肆意伤害机器人的行为，杰克不禁一阵后怕。看到机器人首领走了进来，他不知该如何面对，只想赶紧出去冷静一下。在他走后，3个机器人飞快地组装起桌上的零件。桌上的东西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成型，似乎是一种特殊形态的生物机器。最后一步，机器人首领将核能电池放了进去，随即那个生物便活了过来。杰克躲在窗外看着这一切，但首领也同时发现了他。首领出来找他谈心，杰克不解地问道：“他们为什么制造那个不伦不类的东西？”首领却说他们不会拘泥于人类的形态，人类的样子太笨拙，行动缓慢且平衡力不够。相比而言，爬行状态更适合在荒漠生存。杰克又问他们会与人类为敌吗？首领看向远方，缓缓说道：“我们是人类智慧的结晶，也将会是人类生命的延续。这个峡谷对面是强辐射区，那是人类的禁区，却是我们的安全区。”杰克明白了，机器人并没有背叛人类，他们只是把自己当成一种全新的生命，准备在人类无法到达的地方繁衍生息。首领答应修好那辆报废的汽车，这样杰克就可以开着它回城里跟家人团聚。凭借机器人的智慧，只过了1个晚上，汽车就能顺利发动。临走前，他跟206告别，然后看到了那只像蜘蛛的机器小生命。或许在机器人眼中，它就像人类的孩子一样。杰克告别了206，开车向家的方向驶去。故事本应该到这里就结束，但公司主管循着踪迹也跟到了这里。此时206在操控吊臂，把机器人送往峡谷对面。手下二话没说，直接开枪击中了吊车上的机器人。随后，主管又强迫其他机器人跪下。见机器人拒绝执行他的指令，主管直接开枪打断了他的左腿。紧接着，手下们直接补枪，将机器人打成了渣渣。主管拆掉他的生命芯片，转身又向206开了一枪。就在这时，杰克回来了，他一脚油门下去，撞向公司那帮人渣，但他自己也被反震力撞得晕晕乎乎。杰克刚爬出车外，侥幸逃生的主管又给他来了一枪。但等主管绕过车尾找过来时，杰克已不知去向。原来杰克这会儿已爬到平台，但此时他已无路可退。主管大骂他是人类的叛徒，正准备将杰克击杀时，机械蜘蛛偷偷潜伏过来，他猛地扑向主管，后腿一蹬，主管就被
踹下了100米悬崖，危机终于解除了。杰克操纵着吊车，将206与机械蜘蛛送到了峡谷对面。从今以后，206将作为新种族的首领，在这片人类无法企及的区域发展壮大。或许某一天，人类会消失，那时机器人将成为地球的主宰。